奇，你觉得我丑吗？哼，这你还要问？自己心里没点逼数吗？你什么意思啊？意思就是丑啊，这么直白了。你敢嫌弃我？没有，不敢啊。哎，果然子不嫌母丑啊，子不嫌母丑啊。那你们很多女生都有体香，男生都没有啊？因为我们天生丽质啊。我忘不了你那深邃的眼眸。什么呀？因为化妆品腌入味了，化妆品腌入味了。哎，帅气，你说是游戏重要呢，还是女朋友重要呢？肯定是女朋友重要呀。那你干嘛一直打游戏不理我？因为我可以打游戏，但是我不舍得打你啊。是的，不舍得。帅气，你可以帮我取个日本名字吗？像松岛菜菜子那样的。鲁花花生油，鲁花花生油。三下四，风流自然乳，米其林人物，开心先享乐。怎么样？棒不棒？别捏了，都快成二郎神了。头疼啊。你知道我是你的什么吗？什么呀？我是你的哮天犬啊！二郎，猜猜我是谁？带你去看星空万里，想大声告诉你我为你着迷。往事匆匆，你总是会感动。爱就像蓝天白云，晴空万里，忽然暴风雨。